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怎么了？他们呢？赵伟跟局长在办公室，他好像有点情绪。 见到桂俊明了？见到了，他一直都躲在临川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哎，你不是有话要说吗？也没什么，就是跟林队打个招呼。我能力有限，干不了我退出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不会就因为……你有你的做事风格，我有我的做事原则。 我不希望我身边任何人出现任何危险。我跟领导说过了，我明天调回市里面，以后咱们俩各干各的，互不干扰，好自为之。我在电话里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我这么做纯粹就是为了见着顾俊明。行了，你也别说了。不管处境原则，不管案件多么复杂，一个人单枪匹马就是干。局里面应该给你颁个奖。就我们像一群傻子一样在外面找你，我们见到枪击电话的时候，都以为去给你收尸。你问小马，他在路上的时候差点撞到人，你知道吗？ 今天的确是我的问题，但顾俊明这个人非常的谨慎，你也是知道的。不管危险不危险，今天是你，明天呢？明天是外面哪个兄弟？我们不是应该好好策划把人抓回来吗？你知不知道你见了什么人？在逃杀人犯，你一个女的什么都不带。今天是特殊情况，再说我是警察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也知道怎么来保护自己。你是觉得警察就是无所不能的吗？你们在贵州呢，你们在贵州的时候是不是也出事了？ 你出不出事跟我没关系，我只希望我身边的人平平安安的。行了，你可以走了。你把今天这个情况原原本本的写份报告给我。 家人的说法，这家伙今天早上6点10分就准备坐船走了。他准备去哪儿？票是到武汉的，具体会在哪下不知道。码头那边联系了吗？那边说还需要协调，我感觉啊有点复杂。老大，你和赵伟，专心开你的车。游轮即将出发。 请各位乘客带好自己的随身物品，抓紧时间登船。
邮轮即将出发，请各位乘客带好自己的随身物品，抓紧时间登船。船长，船长，副总舱门检查完毕，快走了。设跳板，备车，右进一，双进一。等一下！你好，我们是公安局的，现在有紧急任务需要上船，麻烦配合我们一下。咱马上就要开走了，我也做不了主，你们找领导吧。你们领导在哪儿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你们船长叫什么？什么？你们船长叫什么？赵伟峰船长，赵伟峰船长，我是刑警队林雨虹。现在有一名非常重要的嫌疑犯在你船上，我们现在需要上船对他实施抓捕，希望你能配合。赵伟峰船长，现在有一名非常重要的嫌疑犯在你船上，我们现在需要上船对他实施抓捕，希望你能配合。谢谢。有事吗？你是林子安？我是。你是林警官？我们见过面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身份证号码是我的没错，但是这几天我都在江上，采忙公司的旅游项目，连回家的时间都没有。不过照你们这么一说，应该是今年四月份，我司机把我钱包弄丢了，当时我也没多想，就去补了一张。你们说的那个人，可能就是那个时候捡到了我的身份证吧。这凶手杀了很多人吗？目前我们还在调查。哦，对了，上个月我跟老魏碰面的时候还聊起你，回头我们一起吃个饭吧。我们见了林子安，不是他，凶手应该是捡了他的身份证。你走不了了吧？我想走就一定能走掉。我知道，你也是担心我出事儿。林队，你想多了吧？他们把你昨天晚上的事儿都告诉我了。大城市来的人就是会享受。他们跟我说，你从前有个同事受伤的事儿，
是叫邱彪吧？他现在怎么样了？植物人。那天他但凡能冷静一点，就不会从楼上摔下去。大部队其实都已经赶到了，他飞翔那半分钟，一个人跟三名飞土干，一家四口，最大的小孩才四岁，你说这一家怎么过呀？我理解大家都着急破案，但真的值得一个案子把自己命送掉吗？昨天晚上的事儿，我保证不会再发生了。你不用跟我保证，应该跟你自己保证，跟你家人保证，跟你爸保证。这案子刚有点眉目，你就要走吗？大家挺需要你的。昨天中枪那服务员怎么样？听说还在昏迷中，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太清楚。酒店有线索吗？问了服务员，说那个凶手一直都戴着帽子，具体长什么样子他们也不清楚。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，凶手的年龄大概是五六十左右。走，去趟医院。他中枪的部位正好是头部的这个位置，幸运的是没有直接伤到大脑，刚好从边上穿了过去，而且救护车在到达现场的时候，他的伤口已经进行了简单的包扎，没有出太多的血，不然的话肯定是晚了。哎，大夫，你是说救护车到达宾馆的时候已经有人给他包扎了？是啊，当然了，也就是最简单辅助性的指了一下血。宾馆老板说救护车到达之前没有人进过那房间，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那只剩凶手一个人在里面，他什么时候能醒？这个不好说，子弹现在是已经取出来了，不过由于受伤的部位比较特殊，这就得看他自己身体的反应了。现在整个县城除了长汀老街那一带之外，几乎哪儿哪儿都是监控，他偏偏选择住在那一边，一定是经过精心计划过的，要不然外边的监控肯定能拍到他。凶手一定是本地人，而且对咱们这儿特熟。按照顾俊明的说法，当初在选秀节目中，正是赵长松把胡一婷的艳照给了他，让他发出去，所以就造成了顾俊明五年前被人陷害。这几个受害者，无论是赵长松、李佳佳、李子欣还是周灿，都和这个选秀节目息息相关。可冯丽萍和这个节目有什么关系？她当时不是在广州吗？我们联系了她男人，2007年到2012年这几年，冯丽萍一直都在宾馆打工。如果她男人说的是真的话，那么她不可能和2009年的选秀有联系。她男人现在在哪？东莞。我通知了他，他很快就会回来。他家还有什么别人吗？就一个儿子在西安读大学。我了解了一下他家庭情况，家里边条件很差，两口子靠打工供儿子读书。周围邻居都说他们都是勤劳本分的，不像是会惹事的。你们看啊，冯丽萍中枪之后，如果真是凶手给他包扎的，那就说明凶手的目的并不是要杀他，而且他和选秀节目又没什么关系。
这样他中枪会不会是因为巧合或者意外？根据冯丽萍的中枪位置和距离判断，她肯定见过凶手，所以冯丽萍这边还得继续跟进。选秀呢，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我问了一圈，特别的奇怪，能问的人口径都一模一样，他们对节目是谁做的都说不知道，感觉是跟商量好了一样。胡一婷家呢？他老家在新义，他父亲胡海峰在他七岁的时候就开货车翻车摔死了，他母亲胡小梅没过多久也改嫁了。他们家还有别人吗？再老一辈子都不在了。他妈改嫁去了哪儿？能联系上吗？户口簿上的地址是在奉节，但是我联系了那边，暂时还没有回。林队，胡一婷他妈根本就没在奉节，他们一家前年就搬回来了，他人现在就在临川。真是吴小梅，不笑吗？他以前不是教书的吗？怎么现在干这个了？人生就是这样，有起有落呀。要不我去看看。好，买点什么？哎，你好，韩先生是吧？没事，我们公安局的，过来问几个问题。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没事，我们了解一下情况，不用紧张。你们俩回屋吧。这很重要吗？这个您认识吗？哎，这个不是前段时间坐车出事那个女的吗？认识吧？新闻里播的呀。其他几个呢？不认识。你再看看这张照片。这些照片是从哪儿弄来的呀？这个你就不用管了，好好回答问题。这个就是坐车出事那个李佳佳，
这个就是周灿，三年前突然失踪了，至今没有一点消息。远处这个就是赵长松和李佳佳一起出事那个司机，还有这个李子欣，五年前被人捅死在一家酒店里。同一张照片，这么多人出事儿，这应该不是巧合吧？而且有人指出，这些人所发生的事情跟你女儿的死有关。真的不认识啊？你女儿参加选秀的时候，这几个女孩子可是都在啊，难道你一个都不认识，一个都没见过？啊？这都多少年了呀？再说当时我也不在。那你在哪儿？湖北。你女儿出事的时候你在湖北？啊，当时我们在那边做生意。那为什么出事儿？这具体我也不清楚。你女儿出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不清楚啊？知道又有什么用啊？你女儿的死是不是和什么人有关系？什么人啊？你说呢？这怎么了？你们是怀疑我把他们给弄死的，是吗？如果小婷的死跟他们都有关系，我倒真希望把他们杀了。那个时候，你们结婚了吗？结了。胡一婷出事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多少？我刚跟你们说过，当初我们是在湖北。你再认认这个，能认出是谁吗？这黑乎乎的什么呀？这个看不清楚。吴小梅和她现在的老公韩洪亮结婚的时间是2006年，也就是选秀节目之前的三年。当时胡一婷16岁。根据韩洪亮当时邻居的说法，当初胡一婷大部分时间都在重庆读书，和他们两个基本上没生活在一起。至于说她和她继父韩洪亮的关系如何，目前还不大清楚。哦，对了，我查了一下近来吴小梅和韩洪亮的银行流水记录，没有发现大笔的支出或者大笔的取款，所以说我觉得他们花钱买凶的可能性不大。而且李佳佳还有张长松被害前后这段时间，吴小梅、韩洪亮都是正常上下班，没有什么异常。初步看起来，他们好像跟这件事没有什么关系。吴小梅她娘家人呢？哦，娘家就一哥哥一妹妹，哥哥吴念生呢，2014年就病死了。妹妹从小被抱养出去了，19岁之后嫁到了山东。但是他们之间好像没有什么联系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吴小梅看照片时候表情不太对，她应该认识凶手。小薇，你重点查一下胡一婷在重庆读书期间，她有没有男朋友或者闺蜜之类关系比较近的。嗯，好。哦，对了，老大，射杀旅店服务员冯丽萍那个人的 DNA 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和杀害李佳佳、张阳松的完全吻合。喂，您好，老哥，张毅的。
喂，你好，我是马静。你好，马警官，我是电视台的黄斌。哦，黄主任啊，什么事儿？啊，是这样，这两天我们有一位台里的老领导从国外回来，顺便来了趟临川。我今天上午跟他聊起了10年前选秀的事，他好像还记得一些东西，不知道对你们有没有什么帮助。那太好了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他现在已经回酒店去收拾东西去了，今天下午要回加拿大。什么酒店？其实啊，那个全民偶像根本就不是我们台里做的，可以说跟我们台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当时是外面的一家叫什么公司，反正是他们做的，我们只是拿了他的广告，负责帮他播广告而已。听说他们找您做过顾问啊？哎呀，谈不上顾问，只是去走走过场而已。您看看这个女孩，您还有印象吗？自杀那个女孩，你知道她为什么自杀吗？为什么自杀，这个我确实不清楚，但是在她自杀头一天晚上，我收到她这张照片。什么样的照片？燕娇，你当时收到是打印出来的还是彩信发的？是我一同事发给我的，当时大家知道这个消息就都震惊了。听他们说啊，胡一婷为了当冠军，想当那个大明星，就和那几个搞节目的，哎呀，做了一些见不得人的事儿，所以才有了这些照片。这个节目具体是哪些人负责的，您还有印象吗？具体当时啊，是我们那个老台长找我，让我过去帮帮忙，所以具体哪个负责，我不清楚。哎呀，总之啊，在那个时候，那几个女孩对这件事特别的看重，都想出人头地，一步登天。也难怪，当时在我们那个小地方，特别是当地的女孩子，如果家里不支持读书的话，那他也这一辈子一眼就看到头了。所以有这么好个机会，大家都想抓住啊。您见过他们的父母吗？见过啊，好像是他母亲吧，一直都在啊。胡一婷参加整个节目的过程他都在？他都在啊。是他吗？是他。当时他的爸爸好像已经不在了，所以就一直是他妈妈陪着他参加这个节目的。而且胡一婷自杀那天他妈妈也在啊，这个印象我挺深的啊。那天啊，这个雨啊下得特别的大，停！
发生什么事了呀？啊！跟我说，你有什么话跟我说好不好？啊！你要做什么？啊！你告诉我呀！放开！来不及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快下来！真羡慕这老刘，想吃多少吃多少，都不用想减肥的事儿。哼，我都多大岁数了，哪有心思想这些？怎么，有心事啊？我二姑给我介绍一姑娘，让我明天请个假去看看。哼，哎呀。这恐怕又要回你一门亲事了，有照片吗？来，我看看。嗯，还行。干咱们这差事啊，没办法，就这样。他这是要走。嗯。这个点儿，早了点儿吧。事挺多啊，有急用啊。老大，吴小梅有动静了。
我进去看看。嗯。哎，对讲。出事，衣服怎么打的？快！怎么样？这里全是穿白大褂。看鞋，白色的，白色的运动鞋。我看到了。是他吗？这个人最多30岁出头，要不要拦下他？先把车牌记下来，咱们先回去，别让吴小梅发现。明白。稍等啊，林队，小敏。喂，小敏，是我。喂，林队，胡一婷他们那张合影上最后一个女孩李思琪找到了，她人还在。对，现在在二中上班，一直在那边教音乐。藏匿在灯火阑珊处。
被活掉经年累月的赌注，体会捶胸顿足的领悟，等到惩罚被解除，才知生命本痛苦。这城市喧哗的末路，只残留安详的孤独。谁知道这场不明的演出，只是身不由己的旅途。用尽全身解数，始终走不出迷雾。